下来的10种厨房自制调料，最后一道价值千万。第一道烧焦酱的家常做法，做法简单，香辣过瘾，一次性可以多做点，放密封瓶中保存起来，平时用来拌面、拌饭、加馒头都非常的好吃。首先空锅烧热，放入青线椒，用铲子不停的按压，全程要小火慢炒，炒至辣椒表面起虎皮即可盛出。然后先切成小段，再用刀给它全部剁碎，再加蒜末、盐、白糖、鸡精、生抽、蚝油，给它搅拌均匀备用。锅中油热，倒入屏幕上的香料，中火慢炸，炸出香味。炸好后捞出料渣，接着将热油分次浇在烧辣椒上面，边浇边搅拌。这样做的烧焦酱又香又辣，特别的下饭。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二道，谁能想到把香菇和紫菜放到锅里炒一炒，出锅就是纯天然无添加的厨房必备品。相信很多人没这样吃过，更没有做过。干香菇中加入1勺面粉，因为面粉有很强的吸附性，能够快速的洗掉香菇上的脏东西。再用剪刀把香菇剪成细丝，接着锅烧空气，下入香菇丝，小火慢炒。香菇含有丰富的维生素，对人体的好处非常多。炒到像这样轻轻掰断就可以关火盛出来。继续锅烧空气，倒入150克淡干生晒虾皮。虾皮素有钙库之称，含有丰富的钙、蛋白质、矿物质和虾青素，尤其是孩子经常吃非常有好处。用小火炒2-3分钟后，加入15克撕碎的紫菜。不知不觉已经分享了几百道家常菜了，一直都没得到您的小红心，上个视频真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您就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我一下吧，非常的感谢。炒到虾皮和紫菜一捏就碎为止，先把香菇打成粉，再下虾皮和紫菜一起打成粉，纯天然无添加的自制味精就做好了。自己做的没有添加剂，煮面条的时候放上1小勺，加点葱花、生抽和香油，其他什么调料都不要放了，汤鲜味美。家里有老人和孩子的赶紧保存起来试试吧。第三道，河南特色美食花生辣椒酱的家常做法，香辣过瘾，做法简单，夹馍拌饭都非常好吃。花生米倒入袋子中，拿个擀面杖反复的敲打，给它敲碎。3成油温倒入花生碎，一定要小火慢炒，火太大炒出来的花生容易发苦。把花生碎炒至发黄，倒入白芝麻，用锅的余温把芝麻炒香炒熟，倒入辣椒面，调味加盐、鸡粉、五香粉、生抽、葱花，快速的翻炒均匀即可。这样做的花生辣椒酱夹着馒头3都不够吃，喜欢你也收藏试试做吧。第4道，你还在买五香粉吃吗？我们家的五香粉从来没有买过，从我奶奶的奶奶开始，我们都是自己做，香味醇厚，还特别的简单，最关键的是安全健康无添加。今天就把这秘制的方法和配方分享给大家，您一定要试手。首先准备八角20克，小茴香15克，花椒12克，丁香2克，香叶3克，桂皮5克。然后把八角和桂皮给它掰成小块，起锅烧空气，把桂皮和八角放进锅中炒一炒。这2种食材颗粒比较大，我们先给它炒一炒，更容易释放出它们的香味。炒至可以闻到八角的清香，就把其他的食材一起放进来，用最小火炒至10分钟左右。然后把食材倒出来晾凉，这样磨粉的时候不易结块。等到完全冷却之后，再放入磨粉机中。这些食材我们可以分几次来磨粉，研磨上10到20秒的时间，自制五香粉就制作完成了。一次可以多做一些，放入调料罐中干燥保存，做一次吃1年。这样自制的五香粉平时可以用来炖肉、炒菜、包饺子、包包子，真的是做啥啥香，没有科技与狠活，自己做好吃，健康无添加。喜欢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第5道，辣椒酱的做法有很多种，今天分享一个，做法简单，密封保存放1年都不会坏。准备青红线椒，洗净后控干水分，再给它切成小段，倒入料理机中，切记不要打得太碎，带点颗粒，口感会更好。然后多加点蒜末、姜末、高度白酒去心意保存。调味加1大勺盐，少许鸡精、白糖，再放点提鲜的蚝油，用你的右手搅拌均匀，放入熟芝麻、花生碎、干辣椒面，准备屏幕上的香料，倒入锅中，开中小火慢炸。我每天分享一个做菜小技巧，麻烦您留个红心鼓励一下，非常的感谢。把香料炸至金黄捞出，再把熬好的料油分几次浇在辣椒上，充分的激发出里面的香味。这样做的辣椒酱香辣下饭，放入冰箱冷藏保存，放1年都不会坏。第6道，烧烤汤的蒜蓉酱为什么那么好吃呢？他们不会告诉你的秘密，今天我来告诉你。首先把刀用蒜头剁碎，加入清水抓洗一下，这样可以去除苦味，颜色也会更漂亮。然后捞出控干水分，油温5成热，放一半蒜蓉，中小火慢炸。我每天都在认真的教做菜，可否给我一个小红心鼓励一下？非常感谢。把蒜蓉炸成金黄色，
这时候放入剩下的蒜蓉，喜欢吃辣可以放小米辣。关火用余温把它们烫熟，调味就加盐、生抽、蚝油、胡椒粉，搅拌均匀。万能的黄金蒜蓉酱就做好了。每天在家不知道吃什么，可以关注我西厢记，让您的家常菜丰富起来。第7道，我家孩子特别喜欢吃番茄酱，但我从来不在外面买，自己在家做简单方便又好吃。重要的是没有任何添加剂，孩子吃了我放心。今天就把我16年的配方分享给大家。首先准备番茄1000克，去蒂后给番茄切个十字刀，锅烧开水，放入番茄，烫30秒后捞出，这样就可以轻松把番茄的皮扒下来。去完皮后再把刀切成小块，放入破壁机把它打碎，然后全部倒出来备用。重点来了，番茄跟糖的比例是2比1，我这里是1000克的番茄，加入500克白糖，慢慢熬至融化，加10克盐，再慢火熬至浓稠变色，加40克白醋，继续再熬至粘稠就可以了。酸甜可口，营养美味又开胃。做好一定要晾凉，装入瓶子或者密封罐中，可以保存1个月。第8道，香辣黄豆酱的家常做法，不用发酵，现做现吃，平时用它夹馍拌面都特别的好吃下饭。黄豆提前泡发1碗，放桂皮、香叶、八角、干辣椒，1勺盐去除豆腥味，加入适量清水，煮至黄豆轻轻一捏就碎，捞出备用。油热倒入屏幕上的香料，小火慢炸，炸至香料变黄后捞出料渣，再放入煮好的黄豆，把黄豆的水分炒干，这样保存的时间会久一点。然后倒入姜蒜末，再放入青红辣椒碎，再把辣椒的水分炒干，加1勺豆瓣酱、1勺黄豆酱、1勺甜面酱，再放少量盐和白糖，继续翻炒出酱香味，然后放炒熟的花生碎和白芝麻炒匀，最后淋入1勺高度白酒。这样做的香辣黄豆酱吃1年也不会坏。第9道，很多人不知道，其实香油自己在家就能做，而且还超级简单，自己做的纯正无添加，健康放心还不贵。一起看看2斤芝麻到底能出多少香油吧。碗中倒入1000克黑白芝麻，加入我家的清水浸泡2个小时，泡好后捞出控干水分，全部倒入锅中，用大火炒干表面的水分，转小火继续翻炒，炒至金黄色，像这样一捏能碎。炒好的芝麻倒入绞肉机里，也可以用破壁机打成细腻的芝麻糊，把芝麻糊倒入锅中，加入滚烫的开水，芝麻糊和水的比例是1比0.85，分3次倒入，一边冲一边搅拌，这样可以让油从芝麻糊中分离出来。芝麻糊遇到热水就会变得越来越浓稠，水完全倒入后可以看到有一部分油已经漂浮起来了。继续搅拌，一个红心对你来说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就能开心好几天。这个视频您就帮忙点一个小红心吧，辛苦您了。现在我们可以明显看到表面浮出的油，用勺子在芝麻糊上轻轻的按压，可以加快香油浮出。这一步在传统工艺中叫做蹲油，感觉香油明显变多了。用勺子把油盛出来，过滤一下，装入无水无油的玻璃瓶中。传统工艺的芝麻油是没有经过高温压榨的，自己做的纯正浓香，保存起来你也试试吧。第10道，谁能想到把花椒放到小小的锅里炒呀炒，炒出锅就是纯天然无添加的厨房必备品，相信很多人都不知道，更加没有做过。首先准备100克食盐倒入锅中，中小火炒至微微变黄，炒掉盐巴里的水汽，然后开最小的火，放入150克花椒，然后不停的翻炒。花椒特别容易糊，所以要跟盐一起炒，才不会糊，更能激发出花椒的香味。张大嘴巴注意看，这个时候盐渐渐的变成了焦黄色，炒大概2-3分钟左右，再放入10克小茴香、10个虾皮、10个白芝麻。小茴香能增加回味，虾皮增加鲜味，芝麻增加香味。喜欢吃辣的可以放点辣椒粉。炒呀炒，炒至用手能轻松捏碎花椒，就可以出锅，倒在一个大盆里，摊开晾晾。然后用我家祖传的破壁机给它打碎，研磨成粉。椒盐的椒即花椒的椒，也是椒香的椒，用它可以做椒盐虾、椒盐排骨。再过一下筛，因为放了芝麻，所以要密封闭关保存。关注靓仔，让您做菜不烦恼。